你把这个也拿上来。宠物市场帮粉丝选个牛头梗，脸上全是伤，小牛头梗，小黑耳朵。现在这个有多大了？两个多月，两个月苗。好家伙，这个钻锅底下去了吧？生出来就这样了。你把那个抱起来，我看这个。都有味儿。哎，这个我看了长得还可以。对。它都是伤，你这也给它洗洗，擦擦脸。没洗，原生态的，没洗澡。打疫苗了吗？这个？两针疫苗。这样的狗还真比较少见嘞，冷门了这种狗。比较冷门了，养这个的少了。所以说得开点卖，你卖多少钱呢？这玩意你要想，你要几个？一个一个拿呗。一下午那个。一个得要2200一个。1200块钱。1200肯定不行。你要多少钱卖吧？最低多少钱？保护价。你就是说最低价，你少了不卖，你就想卖多少吧？1800块钱。嗯。他没有那么高的价，你也不好卖。你拿来三个狗，一上午了，一个也没卖。你看狗的品相，你看肥不？狗的好不？子弹头，两个多月，两针疫苗了。主要是现在这个月份也不算狠的，这个牛头梗它得长到三个月，它慢慢的子弹头才能显得出来。它现在太小了，知道不？你早点卖，你也早留心思了。三个多月，四个月都给尴尬起了。咱别胡扯，一步到位价，你就说你少多少钱不卖吧？1600，少了不行了。我不跟你胡扯，就1500块钱能行我给你拿走，你不能行就算。你反不能就因为这100块钱才买卖？再加点吧。加不了了，你要是能行就1500，你要是不能行我就在这上再看其他的。你给我8个，家里边有5个。本身你都是你拿来1000多了，你还没卖，我现在给你加了，你总不能说因为这100块钱就不卖呀。你想好。啊，给你一个吧。行，就这个我再去检测一下去。